大家好，我们是一言不合就开车的 Amazing JJ。今天非常感谢 Evan Paul 能够给我们提供这台 Lamborghini Urus，能够让我们体验一把 Supercar Biatch 的感觉。那他们呢，不仅有 Lamborghini， 他们这儿还有 G-Wagon 啊、迈凯伦啊，还有其他一些豪车，没有你订不到的，只有你想不到的。那说起兰博基尼呢，大家最先想到的就是它的大牛和它的小牛。是。那今天呢，我们要来试驾一个红色的野牛，简称红牛。兰博基尼在2017年12月全球首发它的第一台 SUV Urus。就是一推出让人眼前一亮。对，但是现在是2021年嘛，很多 Supercar 都出了很多 SUV，就像比如说宾利呀、Aston Martin 啊，还有法拉利也有。不知道现在有了这么多的竞争对手之后呢，我们的黄牛还能不能狂下去？它的表现力好像据说在市场来看，并不是那么的突出了。哦，是吗？对，但是它还是一如既往的很骚气。对哦，就是毕竟你听到它的名字，你会有种Lambo。那这台野牛呢，它搭载了4.0升V8双螺旋增压发动机，然后它的最大马力可以达到650，0到60的加速度只要3.6秒。哇哦，你知道3.6秒比好多电车都要快啊！对啊，对啊，我真的很想马上试驾一下它。我想成为一个有钱的Biatch，前提是先有钱再Biatch，先从开豪车开始。走吧，让我们上路。兰博基尼 Urus 作为世界首款超级 SUV， 从设计、性能、驾控体验到驾驶激情，都承袭了纯粹的兰博基尼基因。我们首先听一下声浪。那我要打火了。又喷水了，后面。把拨片拨到地就可以开车啦。那我们试驾开始咯。还蛮有力的呢。我觉得它视野挺好的，因为我调了，我把它调高了。我坐在里头感觉挺高的，然后视野挺开阔的。我这个视野更好，因为我前面没有仪表盘，所以是一马平川的，特别低。然后我刚刚坐在你那个位置上的时候，我故意把这个椅子往上扛了一下，因为你那里确实是挡了一下视线。对，而且它还有停车线，可以看到速度，它怕你忘我。现在我放的就是 Standard Mode，然后看一下有没有激情，就普通模式。我听说这台车如果是放那个 Standard Mode 的话，可以在那个 Local， 然后它走的时候是非常舒服的。就是一个 Daily Drive 的 car， 我觉得蛮好的。我们看一下，这很稳啊，挺稳的，一点甩的感觉都没有，完全没有甩的感觉，感觉特别的紧致。对。So tight， 而且刹车的时候没什么点头的感觉，它就是普通模式都没有点头的感觉，很重的新车的味道。很好闻哦，这个皮味，挺好闻的，香香的。但是这个很奇怪，这台车它的新车位不会让人头晕，这就是20万车的好处吗？也有可能是你心理作用，太兴奋了。So Corsa is the fastest mode, and Sevilla, Terra, Neve, that's like off-roading modes. Okay. Sevilla is sand, Terra is terrain, Neve is snow. Oh, wow. 我现在换了那个 Sports Mode， 我觉得声音都变了，听，是不是都变大了？哎呀，怎么说好呢？就是我心里的激情又回来了。就是我为什么听到这个声音我就很开心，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分车，有的车有声音，但是你听着就感觉不舒服。它这种很低沉闷闷的那种，好像是那种爆发之前的那种，感觉像是男人的低吼声，真的很有男人味儿似的。对，我们加个速啊，加速吧。哦。哇，好爽啊！很有乐趣吧？你
你们这些开这车的人知道了吗？油车的乐趣。很爽啊！我也觉得这个20万的车开着很爽啊。前提是你要买得起呀、上次那个酷配S 也不错，好好听啊，这个声音。是啊是啊。我前面换你感受一下。啊，如果让我用一个人来形容这台车，那就是演马王的那个男人，给我的感觉。对，海燕 S 酷配给我的感觉就是彭于晏嘛，但这台车感觉就是海王。我觉得它 Sports Mode 开起来也很稳，然后它底盘也好舒服啊，一点都不颠。我试一下 Corsa， 他说是最。Where's the P? Here. Shit. What the heck? Are you supposed to record? What happened? 我没录啥。在你前面有。Oh my god! You didn't. 对，你换过来吧。Well, I didn't notice until we were like pulling in. Oh my god! Why should I just let you film that? Just leave him home. 所以这台车呢，它是有一个大天窗的，我们来打开看一下。它其实打开之后，并不是说一片整片玻璃。See？这个很像那个敞篷车的那个盖子似的。其实它的作用是挡风沙用的，防止后排的人吃满脸灰。对，其实挺好的，是不是？对，而且就比较灵活。好，那我们把它关上。其实我有一点非常想吐槽的一点，你知道是什么吗？就是它的 Drive Mode 我都看不懂。就所以20万的车就是让人不懂吗？就让你研究一下。OK，Strada 就是 Standard 的意思 ，Sport 都知道了，然后 Corsa 是赛道的意思，就是最强的。然后 Sabia、Terra 和 Navy 是 Off Road 才会用的。什么雪地、沙漠啊这种。所以真的有人会开这台车 Off Road 吗？我觉得有哎，买这台车的话，他难道真的是为了天天上下班吗？外面听起来那么扰民。我觉得有些人他就是喜欢扰民，他就是喜欢 show off，像海王一样。好了，该我了。这边是有拨片的，拨一下。那我们现在 Strada 好不好？声音都安静了很多。好了，那我开始。会比较舒适一点。然后我开车这么晃悠的人，他竟然不晃。哇，好稳啊 ！Stop sign。它的好敏感的刹车啊 ！Oh my god！ 右边怎么说呢？就是你很有安全感。对，就是你开得多快，你都能刹住的感觉。它就是感觉它的操控性很好。点头感也非常好。我觉得这种好车就是让你有安全感，就算是它是一台新车，你从来都没有开过莱博基尼，但是你还是很有自信的去开它。有的时候像，我不是说特斯拉哈，我开特斯拉我特别没有自信，我不知道为什么。不适应。Other than Corsa? Corsa. That's the most fun. Corsa. 那我们直接上 Corsa 吗？哇那个引擎呜呜叫。我希望有一个男人能像他一样，这么有安全感，还这么有钱是吗？光有安全感没有什么用。长得比较阳刚一点。你知道吗？我上网看。好爽啊！你又来了吗？你又尖叫了吗？大家又读懂了我的表情。这台车不是有很多 Drive Mode 吗？然后网上有一个广告说这台车可以解锁任何姿势，让你解放天性。它其实很适合这个广告语。你还真相信这个是广告语啊？你编的是？不是，它广告语其实写的是这台车可以解锁任何道路，然后让你展现自我本色。确实是啊。对，真的很安全，就是感觉你怎么狂野，你都能给它收回来。对，收放自如，就跟哪有这么好的男人，又有钱又有颜值又狂野，你还能给它收回来？有钱你就有。那我给它换了吧。
换一个 Sport 吧。行，看一下 Sport 和它的 Corsa 有什么区别。我刚才 Sport 已经觉得挺有激情的了。我觉得在这种路都不应该就是开 Sport， 但是浪费了它的那个。怎么样？转弯怎么样？非常稳吧？是不是？我坐在旁边没有我坐在驾驶的时候觉得那么的不晃。是吗？对。Oh my god！ 你开的还挺猛的。20万的车，你不好好开它，浪费了。然后告诉我怎么回去好吗？我左转。哎，我好开心啊！今天，我今天等会儿想回家喝点酒。这关酒什么事儿？我就很开心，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觉得是它速度让你有那种肾上腺素分泌，然后就很开心，让你比较激动。我现在有种感觉，就是一望众山小，这些破车，这什么破车？什么X5破车？什么 GLC 吧，那是破车。Model Y 是大破车，X6也是破车。哎，为什么你的眼里只有这些呢？我刚看的话是个 Corolla， 你也不说话。我是个肤浅的女人，太shallow了，不太shallow。回家把家里的宝马都扔了，什么破车，老娘不开你，把男人扔了，我跟你讲。那我们的试驾就快结束了，我有点不想从这个车上下来。前面就到了，等下右边就到了。不想松手是不是啊？那首歌怎么唱呢？我对你的爱不想放手。Where should I park? If you just like leave it right here, I'll go. Okay. We don't want to get off of this car. Me either. It's nice back here. You can lease it from us. Okay. How much per month? I don't know. Go ask him. Okay. 沃尔斯的前脸呢，战斗力十足，延续了兰博基尼的经典的跑车设计，非常的具有辨识度。然后它采用的是2/3车身和1/3车窗的超级跑车的比例，标志性的低矮车头，超大的6边形进气口与低位前扰流板相连，也凸显了它非常好的空气动力学的效率。这台车呢，用的是22寸的轮毂，采用了碳陶刹车片，然后它的卡钳是业界最大的卡钳，看起来非常的凶猛。碳陶刹车盘个头惊人的大，相当于一台经济小轿车轮圈的大小呢。从品牌创立之初，6边形和 Y 字形便是兰博基尼的标志性设计元素。大家可以看到，这就是一个 Y 在这边，然后它的进气格栅这边也是 Y，2个 Y。这台车是电吸门，然后没有边框，看起来非常的运动。哎，自己就吸住了。这边是意大利国旗，特别有民族 proud。它的窗户设计呢，本身是非常有线条感跟延伸感的。Urus 的车身线条极具超跑的动态神韵，无边框车门环绕后车窗，强调了车身的整体性。后面的灯呢，也是一个 Y 字形的，然后跟它的 Lamborghini， 大家看一下这个特写，哇哦 ，so fancy。哎呀，我很想养一只狗叫 Lambo， 是吗？是不是感觉很酷啊？你养一只牛吧。双边共4处的排气孔布局，足以体现它强劲的动力。那又到我的专场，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后备箱。我觉得其实空间还好，并没有说那么的小。反正就是观众说我们2个人空间感有问题。后备箱以一个 SUV 来讲的话，并没有特别的高。然后这台车还有 Air Suspension， 可以升高和降低。这 Air Suspension 的升高和降低呢，是用来搬东西用的，所以你放东西的时候，你可以把它放低一些。它后备箱空间还是蛮深的，就是可以放2个大行李箱，感觉可以。
然后我们看看它下面还藏了什么东西。大家可以看到它的发动机是 V8，然后是双涡轮增压发动机。但其实兰博基尼很多它的跑车它都是用 V10和 V12的发动机，这台车呢独独用了 V8。这台车虽然是 V8 发动机，但大家也听到了它的声音有多 sexy。Urus 的内饰可能是豪华 SUV 里面运动氛围最强的了，拥有鲜明的兰博基尼风格、色彩和个性，给人一种坐进了 Aventador 的感觉。3辐式平底多功能方向盘，大小合适，握感也很舒服。底部还有意大利国旗，细节控很到位哦。方向盘后面的大尺寸换挡拨片必不可少。内饰最引人注目的地方就是这个 Temporal 控制单元，红色翻盖式点火启动按钮，充满了仪式感。中控台顶部的6边形出风口也是家族化设计元素的产物。功能丰富的大尺寸多媒体屏幕满足了日常使用的便利性。触摸屏中、触摸后还会有机械声音的反馈。上方屏幕用于多媒体、导航、电话等功能操作。下面就是输入信息和管理功能，比如调节空调和座椅加热等等。扶手箱打开后空间非常的小，不过可以把手机放在这里无线充电。来，我们来感受一下它第2排空间。这个车空间其实比那个X6要舒服很多。我觉得它没有X6的那个溜背感觉那么的难受，会顶着头，它完全没有，稍微不到1个拳的距离，但是我1.76米也没有顶到我的脑袋。所以空间感还是不错的。然后坐在后排的话，它的椅子的高度有一点点矮，毕竟它还是就是有一点点跑车的感觉啦。来，那我往中间坐一下。这台车呢，它还是个 SUV 啦，其实只不过是奢华版的 SUV， 所以中间的话不适合坐人，它还是个4座车。坐5个人的话有一点太憋屈了。6边形的筒形座椅，跑2个小时的高速也不会有疲惫感。然后你有没有发现，贵的车特别喜欢放自己的 logo？ 对，就是椅子后面就是 everywhere。对，就是开起来和坐起来都很有 Lambo 的感觉。还有这里也是，然后这里都是它的小外。哇，它的缝线好漂亮啊！开上它之后，就爱上了它。我觉得这个车的内置并不像网上很多人说有廉价感，我觉得没有，我觉得比奥迪好多了。它的缝线，然后它的材质，包括你坐进来的感觉，对呀，我觉得是比奥迪 Q7 要舒服很多的。那完全不是一个级别的，我觉得网上都是在哗众取宠。所以你觉得怎么样？感觉这台车看起来还挺骚的。然后我知道它的外观呢，有些人喜欢，有些人不喜欢，因为它这个线条感觉比较硬。所以我听说这台车它的底盘和它的 platform 其实跟很多车都是一样的，比如说奥迪的 Q7、Q8，然后还有卡宴，还有大众的途锐都是一样的。对，除了底盘，它连那个镜子都一样。对，连镜子都是一样的，但是它的价格可不是一样哦，是贵了3倍哦。2021 Urus 官网起步价为21.8万美金，但随随便便加点 package， 轻轻松松就能达到30万了。你如果问我这台 SUV 值不值这个价钱，我的回答一定是它值得。那么感谢今天的 Evenpal Auto Capital 给我们提供的这个机会，我们可以试驾这么好的一台豪车。但是它这台车其实不贵，你知道吗？它很适合给亚洲的学生和中国的留学生来说，就是它不看你是不是 security， 就是你想要租车，想要在这儿买车，然后想要贷款，然后可以提供这套。对，而且这边也有会说中文的小哥哥可以帮你。如果大家可以点赞过1000呢，我们下一期就可以试驾劳斯莱斯。那么期待大家的点赞啦！喜欢我们的视频，记得给我们点赞、关注、评论。那么我们下期再见，谢谢大家，谢谢，拜拜。我觉得这台车真的是车中海豹，车中 car 捉狗。对，满足了我对男人和车的所有的幻想。就是又 reliable， 然后又好看，然后又富有，又多金，而且还有安全感。对，它不会背叛你。它不会，你可以控制住它。对，你可以把它收回来，像风筝一样拿回来。你很吓人。来，我们干一杯。那我今年的愿望呢，就是每天都开兰博基尼。那我的愿望就是每次出门都坐私人飞机。好，那我们一起干杯。